失去雄狮的3年中，他们从15名成员锐减到仅剩6名，没有当家雄狮坐镇，存续已经来到了最艰难的时刻。今年终于迎来了4头年轻雄狮，可正是这4个看似带来希望的救星，却成了挥之不去的噩梦。雄狮带来的不是庇护，而是撕裂与毁灭，将他们推向了更深的绝境。这里是非洲赞比亚卢安瓜野生动物保护区，在卢安瓜河最核心的区域生活着2个超级狮群，在他们的鼎盛时期，成员都超过了20头之多，双方也是厮杀多年的竞争仇敌。这2个邻居就是北边的好莱坞狮群和南边的 MK 狮群。为了地盘，他们争斗多年，也都互有损伤。但从3年前开始，双方的力量就逐渐拉开差距。好莱坞狮群因为失去了守护他们的雄狮，狮群一直没有新成员的诞生，成年狮子还不断的因为各种原因不见踪影。从3年前的17名成员，到如今只有区6头母狮。如果继续下去，他们的战斗力将再也守不住脚下这片土地。而他们南边的邻居 MK 狮群却书写着截然不同的故事。就因为有2头雄狮的坐镇，外敌不敢轻易冒犯，母狮们陆续创造新生力量。2头雄狮在这个狮群已有3年，一起统领着他们的9头母狮和6只亚成年狮子。但他们目前的统治却可能是一击即碎，已经9岁的兄弟俩早已过了壮年，岁月在他们身上留下了不可倒退的疲态。此时4头年轻气盛的雄狮正从北边缓缓推进。4头雄狮虽然鬃毛都还未长齐，但依旧十分的强大且自信。他们来到了好莱坞狮群的领地，面对守寡3年的雌狮们来说，如同天降甘霖。最年长的雌狮艾娃是这个狮群的领袖，她领导着4个姐妹和自己唯一的女儿洛娃在此坚守。虽然渴望雄狮到来，但也不盲目地接受这群年轻的大块头。他们要考验雄狮会不会留下来守护未来的幼崽，需要确定雄狮不会得到他们就立即离开。于是对几头雄狮表现得极其冷淡，4个大块头得展现出自己的耐心。相较于5姐妹稳如泰山的沉稳，洛娃这个3岁多的姑娘早已被这些雄性的魅力迷得无法自拔。自成年以来，她还没有接触过雄狮，基因深处的需求让她欲罢不能。于是她主动靠近雄狮队伍，这本是一件水到渠成的事。但年轻的小伙子们似乎只想用武力来展示自己的权威，他们不仅没有怜香惜玉，还追着好莱坞狮群所有成员就是走。事态发生的猝不及防，洛娃与母亲和姨妈们逃向了相反的方向。4头雄狮并非只是想给他们一点教训那么简单。横梗在他们中间的4个大块头使得洛娃久久不敢跨过去。一直等到夜幕降临，雄狮们又开始行动了，正朝着洛娃的方向过来。但他们这次遇上了水牛，在漆黑的夜晚，食草动物的视力远远不如猫科动物。这样千载难逢的好机会，雄狮们自然不会错过的。雄狮在体型和力量上都远远大于母狮，放倒一头水牛也就更加轻松。趁着狩猎水牛的间隙，洛娃终于有了逃跑的机会。直到天亮，依旧没有找到自己的母亲和姨妈们。他用低沉的呼喊试图能让自己母亲听到。好莱坞狮群及姐妹已经退到了更加靠北的地方，因为是旱季，这里的河道完全干涸，食草动物也寥寥无几。1周以后，狮群仍然没有什么收获，他们决定回到核心地带，那里没有雌狮，几头雄狮应该已经离开。毕竟对于雄狮来说，核心财产就是去拥有更多母狮。就当他们回到家时，雄狮已经放倒了一头水牛，而且对他们也似乎没有什么敌意，这是一个能相处的信号。饿了1个多星期的鸡姐妹也靠近分食这顿大餐，但是被揍过的洛娃却心有余悸，
迟迟不敢上前。可饥饿还是迫使他来到了母亲身边，借着母亲的身体小心翼翼地靠近水牛，这代表着他们与雄狮已经相互接受了彼此。但情况却在此时发生了意想不到的转变。两头陌生母狮出现在他们身后，从身上残留的血渍来看，两头外来者在他们之前就享受了这份大餐。作为领导者的艾娃瞬间就警惕了起来，他的固有领地雄狮可以来，但母狮是绝对不能踏足的。一场驱赶入侵者的战斗很快打响，两个外来者异常的强势。好莱坞狮群的警卫马利第一时间来到艾娃身边，他暂时位于下方。此时雄狮出手了，让人没想到的是，雄狮是来攻击自己的。很快其他雄狮也加入了攻击他的阵营。刚才没有参与战斗的好莱坞其他成员都没关系。原来四头雄狮一开始就是带着2个家眷回来。如果好莱坞狮群能与2头母狮和平相处，雄狮会多几个伴侣，但他们见面就剑拔弩张，这也使得雄狮不得不选边站队。只是雄狮们并没有被更多的数量所俘获，而是选了战队原配。在激烈的反抗中，他们虽然都逃了出来，年轻的洛娃似乎受了很严重的伤，外表没有很明显的伤痕，但从她的形态中能看出此时十分的痛苦。而她的母亲看起来情况也很糟糕，后腿和前肘部位有2处撕裂很深的伤口，可能还伴随着其他内伤。另一头母狮的尾巴也明显的位移，无法下垂，显然是被咬断了。这对于往后在奔跑的过程中掌握平衡至关重要。对于这些受伤的动物来说，它们没有余生，一切伤痛都只能硬抗。目前被迫逃到此地，狩猎的机会远远不如河流附近。如果近期狩猎不到食物，2头受伤的成员即使熬过了伤痛也得饿死。自赶走了好莱坞狮群，4头雄狮巡视完大部分领地后，又开始向南移动。他们离南边的 MK 狮群仅有8公里远，相遇是迟早的事。MK 狮群正沉浸在惬意的时光里，完全没意识到危险正一步步靠近。狮群刚新增了5只幼崽，他们的命运全在于2位父亲。2位经验丰富的老炮是否会顶得住4个毛都还没长齐的小伙子呢？这头母狮爱上了一个人类，多年来的极致孤独已让他饥不择食。他慵懒地伏在镜头前，几近谄媚地翻滚着身躯，将自己矫健而又曼妙的身姿毫不保留地展现给摄影师。这是在用身体语言传递着最炙热的求爱信号。为了得到心上人的青睐，他甚至衔来一头牛羚作为定情信物。然而，面对这份跨越种族的爱情，摄影师却做出了一个出乎所有人预料的举动。刘瓦平原是赞比亚南部一个十分偏远的地方，多年来唯有最勇敢的探险家到过这里。刘瓦平原面积超过3500平方公里，在这片荒原的中心生活着一只孤独的母狮，它的名字叫做玛丽。不过她还有另一个更为人熟知的称号——刘瓦夫人。此时玛丽正值壮年，刻在基因中的代码让她本能地想要寻找配偶，诞下自己的孩子并组建新的狮群，但她做不到，因为方圆数百公里内都没有她的同类，很少有外人能够来到刘瓦平原。但是到过这里的人却彻底地改变了这个地方。在1990年代末，安哥拉战争蔓延到了这里，士兵和村民为了果腹对刘瓦平原上的动物大肆屠杀，更有一群偷猎者将目光盯上了那些最雄健的动物，这直接导致了这片平原上的动物大量消失。例如曾经在草原肆意奔跑的柴犬，成群结队的水牛，还有那极具特色的巨羚，它们全部消失了。这些猎人发现猎物不足后，开始将猎枪瞄向了狮群，狮群在猎枪的回响中纷纷倒下。曾经繁盛的狮群在短短几个月内数量骤降，如今刘瓦平原最后一批狮子被悬挂在墙壁上，只能用玻璃眼珠不满地凝视着这个世界，彻底沦为了富豪家中的装饰品。自2003年起，这片土地终于被列为了野生动物保护区，
盗猎行为已经不复再见，各种野生动物数量开始上升，许多已经消失的物种被重新引进，这片平原逐渐焕发勃勃生机。作为那场大屠杀中唯一幸存的狮子，玛丽既是幸运的，也是不幸的。幸运的是她活了下来，不幸的是她失去了所有族人。没有狮群的帮助，玛丽的狩猎变得更加困难。然而长期的独自狩猎却让她的身体得到锻炼，一身结实的肌肉甚至可以媲美老虎，这给她带来了远超其他母狮的爆发力和耐力。玛丽捕猎并不需要跟猎物靠得太近，她在200米外就可以发起冲刺。玛丽奔跑的速度可达每小时100公里，对她来说捕食轻而易举。很快，一只幼牛羚就死在了她的利齿之下。玛丽并不需要冒险捕猎大型猎物，这只小牛羚就够她吃上好几天了。2005年，摄影师伯赫特来到了刘瓦平原拍摄野生动物，这是几年来玛丽第一次见到人类。此时她虽然对摄影师充满了好奇，但是并没有选择靠近。在接下来的几个月中，伯赫特全程跟踪拍摄玛丽，玛丽也在相处中渐渐对伯赫特放下戒备，她开始允许这位摄影师近距离拍摄她，甚至在一个夜晚，玛丽主动邀请伯赫特观看她捕猎的过程。这是一头难产的母牛羚，幼崽卡在了她的产道中，现在她已经无法站立了。玛丽抓住时机冲了上去，只用了一口就咬住了母牛羚的咽喉，母牛羚甚至来不及发出声音就死在了她的利齿下。也许这对于难产中的她来说也是一种解脱。这头猎物对于玛丽来说非常巨大，足够她吃上好几天了。玛丽想要将猎物拖到茂密些的草丛中享用。虽然玛丽是刘瓦平原唯一的狮子，但却不是唯一的掠食者。之前母牛羚难产的叫声传到了斑鬣狗的耳中，现在想要隐藏猎物已经为时已晚。玛丽并不知道斑鬣狗正在靠近，它像小猫似的把玩着猎物。斑鬣狗从四面八方而来，等玛丽听到敌人的声音时，它已经被包围了。斑鬣狗利用声音将它从猎物身旁引开，等玛丽闻声出去迎战的时候，猎狗抓住机会跑到猎物面前大快朵颐起来。很快，玛丽就意识到中了调虎离山之计，她迅速冲向敌人。斑鬣狗看着来势汹汹的母狮，只能放弃食物，落荒而逃。12只猎狗虽然声势浩大，但是玛丽实在太强壮了，它们并没有能从她手上抢走猎物的自信。玛丽是刘瓦平原当之无愧的女王，然而她可以克服生活中的各种困难，但是却有一种东西是她无法克服的，那就是孤独。现在玛丽早已习惯摄影师的存在了，草原上的动物见到她无不落荒而逃，唯有人类没有对她表现出恐惧。渐渐的，玛丽开始尝试着接近摄影师，她总是深情地注视着伯赫特，这不是对猎物的渴望，而是对情人的依恋。就在伯赫特来刘瓦平原执行第3项任务时，玛丽做出了一个意想不到的举动。这一天，她跑到汽车面前，当靠近摄影师只有几米距离的时候，她开始在草地上翻滚，像小猫一样露出肚皮，将自己最脆弱最真实的一面展现给摄影师。这既是在撒娇，也是在卖萌，同时更是在向伯赫特求爱。然而伯赫特却只顾着拍摄素材。玛丽看着摄影师不为所动，觉得肯定是自己的诚意不够，于是他又跑去抓了一只牛羚送到摄影师的面前，这已是他能付出的最大诚意了。玛丽实在是太孤单了，她多么希望伯赫特能够明白她的心意，与她组建一个新的家庭，可是她却不知道摄影师的诗跟狮子的诗是不一样的。在接下来的日子中，玛丽一直跟着摄影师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她对伯赫特的爱意越加深厚，直到有一天，她直接尾随着伯赫特回到了营地。伯赫特在夜间巡逻时发现了她，当灯光照射在玛丽身上时，伯赫特并没有感到害怕。虽然他深知玛丽是一头残暴的狮子，但是他知道她不会伤害自己。玛丽实在太寂寞了，她只是想找一个互相陪伴的人而已。他们在那一晚建立了亲密的关系，从此以后，玛丽每晚都会来营地一次。为了让玛丽保持野生动物的状态，
伯赫特并没有投喂给他任何东西，即便是这样，玛丽依然选择对他不离不弃，他们总是保持一定的距离，陪伴在对方身边。很难想象，一只曾经被人类伤害过的野生动物，此刻竟如此依恋一个人类。玛丽会静静地守护在伯赫特身边，直到他进入梦乡，第二天又会早早地出现在他的门前。无论伯赫特做什么，玛丽总会像个小跟班一样跟在他身后。然而面对伯赫特太过沉默的陪伴，有时候她也会像小女生一样发点小脾气。玛丽会把树干抓出深深的划痕，也会故意弄坏汽车的座椅，而她所做的一切只是想引起伯赫特的注意而已。然而伯赫特心中很清楚，玛丽真正需要的不是人类的陪伴，而是同类之间的相守。接下来的2年中，伯赫特通过多方交涉使这一切成为可能。最终在2008年10月，一是出于对玛丽人道主义的同情，二是想将狮子重新引入留瓦平原。非洲公园组织决定为玛丽寻找一个配偶。然而在新的狮子引入之前，工作人员必须先给玛丽戴上项圈。当麻醉枪射出，玛丽应声倒地。伯赫特配合工作人员给她戴上项圈，这也是多年来他第一次触摸玛丽。6年的陪伴早已让他对玛丽产生了深厚的情感，而此刻他最担心的却是玛丽醒来还会像过去那么信任他吗？替玛丽戴上项圈后，小组人员便出发前往450公里外的卡夫伊寻找合适的公狮。经过多日的搜索，他们终于找到了一个合适的目标。这头年轻的公狮还在畅想着找个媳妇，没想到疫情战碎了他的白日梦，也不管他同不同意，就被搬到了汽车里。此时正处旱季，从卡夫伊回到留瓦平原需要10个小时，路途遥远且伴随着高温。为了避免雄狮中途醒来，工作人员必须多次给雄狮注射麻药。经过11个小时后，他们终于抵达目的地。为了让雄狮醒过来能够安心，工作人员贴心地为他准备了食物。可最后，这头雄狮却再也没有醒来。原来因为途中给他注射了太多麻药，最终导致这头年轻公狮死在了睡梦中。伯赫特为此非常愧疚，但是为了避免雄狮体内的麻醉剂毒害食腐动物，小组人员最终只能选择将它就地火化。可怜的雄狮还没见到未婚妻长什么样，就在工作人员的失误中离开了这个世界。伯赫特回到营地继续拍摄工作，他不知道玛丽戴上项圈后作何感受，也不知道他们之间的关系是否产生了变故。他来到玛丽面前，幸运的是玛丽已等待他多时，他依旧信任他，这让赫伯特暗暗松了一口气。非洲公园组织的引进计划依旧进行着，他们从上次的失败中吸取了许多经验。这次他们等待了8个月，此时正值雨季末期，留瓦平原大半还泡在水中。在2009年5月，工作人员在卡夫伊给玛丽找到了2头年轻公狮。这一次他们选择走水路，这至少可以减少1半的路程。很快5个小时之后就回到了留瓦平原。为了避免这2头雄狮伤害玛丽或者逃回卡夫伊，工作人员将他们关在了防护网中，他们必须在这里待上2个星期左右，才能出来与玛丽接触。2头雄狮醒来后，发现自己处于陌生的环境中，这让他们焦躁不安。围场中不断发出痛苦的叫声，而这声音成功将玛丽吸引了过来。这是5年来他第一次听到同类的叫声。公狮看着玛丽，做好了防御准备，玛丽则对新来的狮子保持警惕。他在围场四周做好标记，以维持自己的权利，但双方紧张的关系很快就消失了。3只狮子在接下来的4天中安下心来。玛丽日夜守护在公狮附近，只有在狩猎的时候才会离开。他们的心情从挑衅变成好奇，从恐惧变成安心。他们开始接受彼此的存在，一切似乎都在按照原定计划发展，直到第5天发生了意外。这一天，伯赫特跟同事像往常一样过来观察雄狮的状态，却发现2头雄狮不见了。布满钢丝的篱笆上被咬出了一个大洞，工作人员只能焦急地四处寻找。很快在几百米外发现了2头雄狮，
此时，他们与玛丽静静地躺在地上凝望着彼此。玛丽开始像之前那样在草地上翻滚，可这次不再是为赫伯特，而是为他在孤寂的一生中最先遇到的真正伙伴。公狮是否会接受玛丽并与她交配，共同组建新的狮群呢？玛丽又能否成功生下自己的孩子，让自己的人生变得完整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这是我见过最庞大的一个狮群，以8头成年母狮为辅，2头强壮的雄狮为核心，还有12只青少年幼狮以及23只幼崽共同组成了这支超级狮群。它不仅数量惊人，更因盛产传奇狮王而闻名，被称作狮王的诞生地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探寻这个传奇狮群是如何快速崛起，并培养出众多顶尖草原猎手的秘密。2005年，一支摄影团队在塞伦盖蒂草原发现了一个与众不同的狮群。这个狮群呢，不仅比其他同类更团结，成员数量上也明显更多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摄影团队一致决定对他们展开跟拍。此时呢，这支超级狮群的规模尚未壮大，却已占据了此地最肥沃的区域。丰富的猎物为他们提供了充足的营养，而一头成年母狮每天需要摄入大约30斤的生肉，一头成年雄狮则需要50斤左右。再加上处于青少年阶段的幼狮，整个狮群每天都需要捕获2匹成年的斑马或者2头水牛才能果腹，而这些维持族群生存的捕猎重任都需要母狮们来承担。在捕猎的过程中，往往伴随着危险，几乎所有大型食草动物的体重都要超过狮子，多数的时候需要同伴的协助才能成功。显然，这一匹斑马根本不足以满足整个狮群的食量。而随着数十万角马的迁徙而来，狮群也迎来了1年中最丰盛的盛宴。大家呢，其实也不必觉得残忍，这正是物竞天择、优胜劣汰的自然生存法则。如果没有狮子的制衡，不出多久，这1万平方公里的塞伦盖蒂草原就会被食草动物啃食殆尽。作为超级狮群的母狮首领，艾米不仅身材健硕，隐匿和捕猎的技巧更是超群，有时还会离开家人单独行动。她的皮肤颜色与草丛完美的融合，这让角马根本难以察觉有危险靠近。艾米有着远超普通狮子的耐心，只有接近至猎物30米的距离后，才会瞬间发起冲锋，这是他的必杀之计。成年角马要比母狮重上50斤左右，力量和体型上也更占优势，外加锋利的犄角，足以造成致命的伤害。因此呢，艾美每次捕猎为族群寻得食物，都是在拿生命赌一个未知的明天。好在艾米够强壮，够勇猛，发达的肩部肌肉以及1英寸长的利爪，帮助他成功捕获了许多众人眼中不可能拿下的猎物。而随着雨季的来临，草原上遍布着数不尽的角马和斑马，狮群也不再发愁是否会饿肚子，充足的食物摄入也为狮群带来了好消息。幼狮们快速的增长，渐渐的脱离母乳，部分母狮也进入了发情期，艾米就是其中之一。这时候，狮群中的2头雄狮就要忙碌起来了。平日里呢，他们除了抵御外敌、保护族群安全，最主要的任务就是繁育后代。只不过你别看2兄弟情比金坚，但涉及到母狮交配权这一块，那不好意思了兄弟，咱们还得靠实力说话。胜利的一方完全享有一切，而战败方只能在一旁眼巴巴地瞅着。但这项工作可不轻松，为了提高母狮的受孕率，雄狮每个小时需要交配3次，一共要持续7天的时间。我算了算啊，一共是504次，再刨去吃饭睡觉的时间，怎么也得300多次吧。怪不得总有人说做男人就得像雄狮一样，想必呢便是来源于此。而超级狮群里有8头母狮，这要是同时发情，那可咋整啊？这个问题呢，还是留给你们去思考吧。时间呢，很快就过去了3个多月，艾米也即将要迎来分娩期。她独自离开狮群，找到一处隐蔽偏僻的岩石洞穴待产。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，她不仅要时常忍受饥饿，还要提防草原上最大的天敌——猎狗。每年都有超过20%的狮群幼崽死于猎狗之手。在艾米离开的这段时间里，其余母狮尽心尽力的团结合作，共同养育着族群中正在成长的幼狮。当摄影人员再次找到艾米时，她已经顺利的成为母亲，2个小家伙看起来也十分的健康。现在首要的任务呢，就是回到狮群，这样才能确保他们能顺利的活下去。
对于眼前这头威武雄壮的大狮子，两兄弟没有过多的害怕，反而是充满了好奇，仿佛血脉里亲情的指引，让他们知道这就是自己的父亲。此时呢，超级狮群诞生的新成员越来越多，而一些即将成年的青年幼狮也到了该离开族群的时候。年轻雄狮需要去开辟属于自己的领地，年轻母狮呢，则要选择加入其他狮群，这也是为了避免在族群内部出现近亲繁殖的情况。而那些尚显弱小的幼崽依旧无忧无虑地跟在母亲身边，即使附近有凶残无比的猎狗群，小家伙们也毫无惧色。毕竟自己所在的家族那可不是普通的狮群，真要是出现危险，自有母亲和姨姨们出手搞定。就算是外出捕猎时，也会留下2头母狮在家看护幼崽。回到狮群后，艾米重新恢复了往日的神采。对她而言，冲锋捕猎不仅是为了填饱肚子，更像是在享受征服的过程。往往还不等同伴赶到，就已经结束了战斗。但就在这天呢，艾米发现有敌人入侵了领地，走近后才发现对方只是2只几个月大的幼崽。按照狮群以往的习性，必然会毫不留情地杀死它们。但这次艾米和同伴们却犹豫了。与此同时呢，找不到幼崽的母狮正在焦急地呼唤孩子。或许只有身为父母才能体会到这份担忧。焦急的母狮四处寻找，仔细辨别着草丛中幼崽遗留下的气味，而那2只迷路的小家伙也很害怕，被一群陌生的小狮子团团围住。半个小时后，母狮终于找了过来，并在众目睽睽之下将它们带走。艾米没有攻击，只是警告对方尽快的离开。根据拍摄人员推测，这头母狮很可能是超级狮群的直系后代，不然这2个误闯领地的小家伙必然会遭到最残忍的攻击。由此可见，即便在人类眼中，残忍的狮子也有着难以割舍的亲情。镜头呢，咱们再给到2头雄狮身上，他们兄弟可不是整天无所事事，而是需要定期的巡逻整片领地。每走一段距离，他们就会留下自己的气味，以此警告和震慑外来者的入侵。但我其实有一个疑问啊，就是他们哪来那么多的尿液呢？有小伙伴知道了吗？而当雄狮兄弟外出巡逻时，留在家中的母狮和幼崽就很容易面临危险。丈夫一走就是好几天，艾米必须要担负起照顾家人的重任。随着夜幕的降临，2兄弟不断的发出浑厚的咆哮，具有穿透力的吼声能传到5公里外的地方。如果有敌人的话，可以有效的提醒对方这里已经有主人，但你还要一直前进的话，那就是挑衅，只能像真男人那样碰上一碰了。但这2头初出茅庐的年轻流浪雄狮一腔热血，无视了2兄弟的怒吼警告，一路挺进，直逼超级狮群所在的大本营。此时巡逻的雄狮兄弟因为距离太远，来不及赶回救援。这时作为母狮首领的艾米自然不会臣服，她召集了7位姐妹，准备共同迎战敌人。她们向流浪雄狮发出警告，以此来表明捍卫领地和保护家人的决心。1头母狮或许不是对手，但8头母狮联手绝对拥有一战之力。年轻流浪雄狮见此情景，也不愿冒着受伤的风险继续前进。一旦巡逻的2兄弟返回，那他俩肯定是必死无疑了。最后呢，只能选择转身离开。第2天黎明时分，雄狮2兄弟终于巡逻归来，空气中入侵者的气味四处弥漫，这让他们暴怒不已。只不过呢，危险已经解除，艾米和母狮们功不可没。看到家人们平安无事，他们才放下心来。而随着雨季结束，旱季也随即而来，角马群逐渐的迁徙离开，这意味着狮群无法再轻易的捕获到猎物。接下来将是超级狮群最难熬的日子。尽管草原上仍有不少的疣猪和羚羊，但它们奔跑的速度极快，很难捕捉，而且提供的肉量也很少，无法满足整个狮群的需求。无奈之下，狮群只能将目标转向水牛，这是他们最不愿意面对的猎物。水牛身躯强壮，牛角锋利，能轻易地刺穿狮子的肚皮。死在他们铁蹄下的狮子不计其数，但为了生存，狮群必须冒险一搏。仅仅是1头水牛被让母狮们畏惧的不敢上前，最终呢，还是作为首领的艾米率先发起冲锋。这一次，雄狮也加入了这场生存之战。只有在雄狮的帮助下，才能放倒这头重达1吨的大家伙。最后找寻到机会的雄狮，在母狮的帮助下，成功拿下了水牛。未来几天之内，他们都不需要再为食物而发愁了。在接下来的3年里，摄影团队见证了超级狮群的崛起，成员数量从最初的10几只逐渐增加到后来的45只。这段时间里，狮群培养出了无数优秀的草原猎手。据纪录片记载，后来草原上的许多传奇狮王，要么来自这个超级狮群，要么是他的后代。至于超级狮群的后代中，如今还有哪些著名的狮王，纪录片中并未提及，也无从考证。这对我而言，无疑是个遗憾。